元素週期表，讓我們了解首兩族的金屬，就是鹼金屬和鹼土金屬。首先，週期表第一族中的鹼金屬，探究它們的性質和反應趨勢。鹼金屬包括有鋰、鈉、鉀、鈾、銫和钒元素。這些金屬的最外層都有一個電子，例如鋰和鈉，當失去它的最外層電子，便形成帶正一電荷的離子。鹼金屬的另一個特點是它們的活性由上而下遞增。這裏的活性是指元素與其他元素反應生成化合物的容易程度。因此，金屬的活性與它們擁有多少電子層數有關。例如鋰和鈉，鈉有3個電子層，它的最外層的電子對比鋰原子離原子核較遠。因原子內帶正電荷的質子與帶負電荷的電子受靜電作用而互相吸引，因此當質子和電子的距離不同，吸力亦不同。當它們的距離越遠，相互吸引力會變弱。以鋰和鈉為例子，因此鈉會較容易失去最外層的電子而成為離子。大部分鹼金屬是存放於煤窯中，但鋰與其他金屬不同。鋰必須儲存在石蠟中，而不是煤油中，因為鋰金屬密度較少，鋰比其他鹼金屬為輕，故此會漂浮在煤油表面。因此，為了防止鋰與空氣接觸，鋰通常用石蠟包裹着。鹼金屬會是銀色固體，它們比其他金屬較軟，因此它們可用刀就能輕易切開。同時，它們的密度比其他金屬低，與其他金屬相比，鹼性金屬的熔點和沸點較低，它們的熔點和沸點依次下降低。例如，鈉金屬，用鎳指甲取出一塊鈉，用刀切割一小塊，稍後你會看到鈉的表面從光亮變為暗淡。當鈉與空氣中的氧氣和水蒸氣接觸，立即發生反應，生成一層氧化物。鈉金屬與水反應的實驗，首先用鎳指甲出一塊鈉，用割刀切割一小塊。在切割過程中，鈉金屬較柔軟，因此容易被切割開。剛切割開的鈉，它們的表面是有光澤。然後用紙巾擦去多餘的煤油，注意不要用手直接觸摸。放入載有水的燒杯內，觀察鈉與水的反應。進行實驗時，要有安全瓶作為保護。金屬鈉迅速融化，並形成銀色小球及產生氫氣。稍後用酚鈦試紙測試溶液，酚鈦試紙變成粉紅色，這是它們為何被稱為鹼金屬的原因，因為它們與水反應生成鹼性溶液。鈉與水反應，生成氫氧化鈉和氫氣。以下是它們的反應方程式。